大家好，我是创造营2020学员江真宇。儿童节就要到了，我想祝大家六一儿童节快乐。这是我参加创造营首会童年故事大赛的作品，叫幸福兔的天空。从前有一只小兔，它非常喜欢吃，所以它自认为数字七是它的幸运数字，因此呢，它也有了七个不大不小不多不少的梦想。它幻想有一天自己能够在蓝天白云下，天上飘着七朵白云，然后从天而降七颗胡萝卜，还有七颗点点星光，还有七个不一样的心情。幸福兔为了自己的梦想，希望自己能够长出四条腿，更加努力，更加勤快地实现自己的梦想。它会每天都很开心很积极地追寻它自己的生活。可能这个梦想不大不小不多不少，但是一切都刚刚好。所以你会喜欢我的作品吗？希望大家喜欢它，你们也来画出自己的童年故事吧。